这部电影被称为爱情的灾难片，因为它说尽了爱情里的真实与可怕。凡是谈过恋爱的人，必定能从中看到自己的影子。第一页，珍妮与艾伦于圣诞夜派对遇见，两人都有各自的情感危机。珍妮的闺蜜嫌弃艾伦闷，说派对一结束就分。有歇斯底里的骂了艾伦，你话分手就得，我话分手就要俾你闹，我讲下啫嘛，边叫你做啫？不知道该说是某些女生无聊，把分手变成自己单方面的权利，还是说爱都是有限的，当被磨平了，开玩笑也变成真的了。第二页，只有恋爱中的人才认为他们的相遇不是偶然。珍妮和艾伦在一起了，珍妮认为他们的相遇是一个奇迹。珍妮细数他们在一起的因果关系，其中任何一个环节出现一点偏差，他们就不会变成现在的关系，说的艾伦一阵懵。第三页，小心那些热恋中的人，因为他们都是疯的。两人陷入疯狂的热恋。夜以继日的煲电话中，一次艾伦在去见珍妮的路上车爆胎了，知道珍妮第二天要飞往国外，直接徒步3小时去给珍妮送早餐，哪怕两个人只能拥抱一下，就得再次赶去上班，但他们也乐在其中。第四页，两人开始发现对方的缺点。艾伦觉得珍妮的眉毛有点浓，珍妮觉得艾伦的脸很方，曾经还患过肝炎，但有什么关系呢？这时候相爱可以包容一切。第五页，男人的尊严都放在女人其他男人身上，艾伦的热情退却了，开始各种嫌东嫌西，看见珍妮和别的男人聊天就不舒服，艾伦立刻以帮珍妮拿包的理由想要打断两人，却没想到被珍妮忽视。事后艾伦知道两人曾经发生过关系，更是心生不满。你是不是说你激我？我那阵刚刚失恋啊。失恋不是一个理由。那我那时候很 down 嘛。 down 都不是一个理由，是意外来的。女仔是不应该有意外的。珍妮生气问起艾伦漏水情缘的事情，两人就男女的差距问题大吵一架。艾伦觉得珍妮不讲道理，珍妮气得将杂志扔到他脸上，独自上了地铁。赌气的艾伦却迟迟不肯上车，地铁开动了，珍妮扭头却不见了艾伦的人影，没发现艾伦正在身后偷笑。艾伦愿意先低头和好，珍妮立马笑了。两人在一番打闹后重归于好，但爱情的热烈只是暂时的，恋爱甜蜜期过后，人会变得不再有耐心。第六页以后，情况急转直下，当一个男人不再爱你了，你穿什么都是错的。你不觉得好像是买吧？一搭没一搭的回复着，看起来工作很忙的样子，或者说更像是敷衍。这样的态度让珍妮在找艾伦的路上犹豫不决，一直上车下车，再上车下车，而这一切艾伦都不知道。或许是感受珍妮的爱意，艾伦想像以前一样买早餐去见珍妮。再到了珍妮的家门口，珍妮再次打来电话问他有没有下班，艾伦下意识回答还没有，原来他从本能上开始害怕和逃避着珍妮热情。第八页，艾伦即将出差，为了帮艾伦拿到维修的电脑，珍妮卑躬屈膝的请维修员不要下班，帮他拿一下电脑。当珍妮拿到电脑着急赶回去时，却发现取消出差的艾伦在街上和同事有说有笑。艾伦对于没有通知珍妮的事情满不在乎，珍妮气得转身就走，希望艾伦能哄哄他。艾伦却责怪珍妮还要无理取闹到什么地步，自己工作很累的，这就很尴尬了。艾伦觉得珍妮很烦，他想自己做自己的事，珍妮非要插手，没有私人空间让艾伦喘不过气。而珍妮觉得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你看不到吗？艾伦觉得自己不需要。是不是我越来越对你好，你越来越得戚啊？爱情是盲目的，就像两个瞎子，一个是你的付出他看不到，一个是他伤害了你也看不到，最终两人都觉得对方变了，提出分手。第九页，分手后的珍妮还不死心，老是让朋友打电话听听艾伦的声音，或者是跑到两人相处过的地方，说艾伦不找自己是因为他也不知道当初分手的决定对不对。整个月啦，小姐，后悔就后悔咗啦。珍妮被彻底击溃了。那时候的张柏芝连发量上都写着美女二字，梨花带雨的哭腔让人心疼。
其实根本没什么关系，他们的分手只是珍妮预设的答案。那一刻珍妮受到了冲击，她一直以为自己和艾伦是一场命中注定，现在看来或许只是一场阴差阳错。她一直在自我感动。珍妮来到和艾伦的约定地点，历史仿佛重演，艾伦看见朋友就先聊天，留珍妮一个人在原地等候，而这次珍妮转身就走了。等艾伦过来时，珍妮已经消失了。艾伦不停地寻找着珍妮，可珍妮一直避开他。他仔细地盯着艾伦看了很久，发现艾伦好像和街边的路人再也没有分别。珍妮躲在了一个陌生人身后，而艾伦还漫无目的地走。陌生人问珍妮是不是跟踪男朋友，她说自己以前也跟踪过女朋友。陌生人诉说着自己的情感经历，很好地抚慰了珍妮的伤痛。于是珍妮便与他开始新的十二夜。本片名为《十二夜》，所谓的十二夜不过是男女相爱的十二个阶段：初恋相识，然后热恋，之后热情褪去，争吵挑剔，最后分手直至放下。爱情从来不是一个人的事情，相爱的人总是在恋爱后期难以同步，他们你追我赶，最终迷失在爱情中，难以回到起点，却也走不到终点。于是一场恋爱结束，另一场恋爱开始。曾经的撕心裂肺好像不存在过，而和下一个人的恋情或许也将是一个修罗场。我们总是在爱情中迷失自我，一次又一次的体验痛彻心扉，又能一次又一次的慌乱开始。想要拥有真正的爱情，我们应该跳出新鲜感的死循环，学会在恋爱的过程中解决每个阶段遇到的问题。只有两个人有效的沟通，才能学会真正去满足双方的需求，而不是一方一厢情愿的付出，另一方在想着如何逃跑。能够修成正果本身就不容易了，如果成了便珍惜。爱情从来就不是可再生资源，